我今年我也浪漫一回，我给我媳妇大米粒买了一个粉红色的丝袜。浪漫不浪漫？我们家大米粒美丽，那是全小区出了名的，穿上这个丝袜那就没谁了。我跟你说，我还写了个卡片，亲爱的，希望我们在粉红色的浪漫中再拥有一个狗宝宝。浪漫不浪漫？一会儿我就把这个给我们家大米粒，那跟你们说就没谁了。哎，一会儿到我们家吃元宵啊。街坊邻居们，过年好。今天是正月十五，知道我们家晚饭吃什么吗？一会儿都到我们家吃元宵来啊。啥？你家也吃元宵啊？那咱就各吃各地吧啊。老伴儿啊，老伴儿，哎，我把你的礼物买来了，出来看看我给你买的啥。哎呀，我哄我大外孙子睡觉呢，待会儿再说。这老太太，哎哎，大哥，你回来了，煮元宵呢？啊，我准备弄元宵呢，一会儿顺风他们回来咱就煮。太好，你看行不？什么情况？不知道啊。不，老丫头，你咋的了？啊，没咋的。不，这是没咋的表情吗？啊，你来一下，我明白咋回事了。啥意思？你看。元宵节前咱家不有传统吗？男人要给自己心爱的女人送礼物。对呀、你看大米粒二米粒他都有礼物不是吗？小米粒不是一个人吗？就没人给他送礼物。明白了，这事好吧。那个老丫头吧，啊，这个我刚才看见田笨笨了啊，他让我把这个给你捎来。田笨笨让你给我的啊？他说是送你的礼物。送我的啊？这田笨笨搞什么鬼呀、这是不是？这男孩给女孩送东西他能搞什么鬼啊？真行。哎，我说老东西，哎，给我买啥礼物了？快拿咱屋里我看看啊。不是刚子，哎，你过来。来，怎么的？你给大美丽的礼物买来了吗？我买了，在这儿呢。太好了，借我用用啊。爸，不行不行。为啥不行啊？我这礼物你不能送给妈。为啥呀？不是，你别管为啥，就是不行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是能买给大米粒的礼物我送给你妈正合适，是不是？胶皮手套。不是，哎呀，就这么地吧。爸，不是，你平时那助人为乐的精神都哪去了？你说你这孩子。老伴儿，我来了。哎，不是，不行，我这精神您送给我妈，我妈就神经了。大姐夫。爸。哎呀，来，好。哎呀，吵吵把火的干什么？我这孩子还小呢，你别吓着他。不是我那爸，你别是不是大过节的，你元宵整好了没有？都回来了，我就等你们呢，赶紧的整。好好好。哎呀，不差这一两分钟，你回来吧。我大姐夫啥都听我的。哎，咱们家过节有一项规定，优良的传统啊。男人必须给心爱的女人送礼物，你别忘了啊！我知道。哎，我给我媳妇儿二米粒儿买了精美的礼物。哎呀，这一定是来这显摆来了。什么叫显摆呀？我今年生意做得不错，挣钱了，给我媳妇儿买点好东西。你看啊，注意看啊，买的啥呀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亮瞎你的双眼！哎呀，拿着，看看。就在咱们门口金店买的，啊哟，怎么样？钻石的，哎呦，真好看！哎呀，老贵重了，哎呦，大姐吧，啊，你给大姐买点什么礼物？跟大姐买的，不能告诉你，还不告诉我？不告诉我，我也能猜出来，胶皮手套，对不对？我这个大姐夫就是太抠了，你。我跟你说，大姐夫，你现在也升职了，你也涨工资了，你就不能给大姐买点贵重的呀？我买什么？我一个月就50块钱零花钱，我这钱不都交给你大姐了吗？那我就问问你啊，这么多年了，你每年送给大姐最重的礼物是哪一件？送给她最重的礼物，大前年我送了她50斤大米，分量最重啊！我是说最贵的钱，钱我给她。我那年给他买了一身裙子，花了600多块钱。
哎，这不错，再接再厉啊！这样，你好好看看这个钻石项链，哎，开发开发你的脑洞啊！啊，我进去看看我儿子。不是你的，我看看。哎呀，你拿，你先看看，一会儿还给我啊！你就显摆吧你！哎呀，显摆，就拿这东西气我，你知道吧？他知道我没钱，你还别说，真好看，多少钱呢？这还有发票，哎呦我的妈呀！23,800，哎呦，哎呦我的妈，23,800呀！哎呀，你还别说，这要是戴在我媳妇大米粒脖子上，那我跟你亮瞎别人的双眼吧，给我吧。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老公啊！啊，这是你给我的礼物啊！哎呀，太好了！哎呀，老公，你今年终于浪漫了一把。漂亮不？漂亮。能不能亮瞎别人的双眼？能不能？啊！我的天呀！我的天，简直晃瞎我的双眼了！大姐，这是大姐夫送你的吧？对呀。我的天，大姐夫，你瞬间在我心目中的形象蹭一下子就上去了。哎呦我的，我现在仰视你。哎呦我的天，你好男人啊！钱师傅，哎，出来。哎，哎呀，媳妇儿，咱儿子刚睡着，你别浪那没有用的啊！看我大姐，大姐有啥好看的？你看我大姐，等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晃着我了，晃着我了，我啥也看不清。为什么看不清？为什么看不清？因为我美丽的大姐的脖子上戴了一个非常贵重的钻石项链。看清楚了吧？哎呀，行，一会儿我的礼物不要太暗淡啊。媳妇儿啊，你的礼物我早就买好了。真的？嗯，在哪儿呢？我要告诉你，你的礼物就在大姐脖子上戴着呢，你能信不？别说那没用的。大姐，你信吗？我不信，这是我老公给我买的。大姐夫，赵刚子，听见你媳妇说了吗？这么贵重的钻石项链是你给她买的，嗯，你能信吗？不是钱顺风，你瞧你那个嘚瑟劲儿，啊，干什么玩意儿？能信吗？你不就你把手松开，那是我媳妇儿。行，我把你媳妇儿还给你。我就问你，这么贵重的钻石项链买得起吗？你送的你信吗？我信。就是我老公给我买的。对，就是我大姐夫给我大姐买的。看见了吗？大家都信。我说你等会儿，街坊邻居们，你们信吗？信。哎哎，你们怎么也信？不是赵刚子啊，我刚才让你拿着我这钻石项链开开你的脑洞，我没让你抢我的呀。什么抢你的呀？这我老公给我买的，就是我大姐夫花钱买的。什么玩意儿他买的呀？那我问你，你从哪儿买的？告诉他哪买的。门口金店。嗯，金店。陈师傅，你给我个解释吧。不是我这是我告诉他的，在门口金店买的。行，我再问你个问题，你不知道的。这么贵重的项链多少钱？你告诉我来。大姐夫，告诉他多少钱？23,800，就值这个价。大家伙信不信？信。信什么信？你是不是看了我购物小票了？你。不是，大姐，这么开心的事你哭啥呀？别回家，把你家孩子吵得醒。别不回去。赵刚子，你就闹吧！你这大正月十五的，你干啥玩意儿你？大姐，大姐，你别哭啊！你现在是不是特讨厌赵刚子？我讨厌的是你，老公，抱抱，老公，我爱你。咋的了？怎么的了你？太感动了！哎呦喂，大姐，你这有什么感动的呀？我跟他结婚以后啊，你大姐夫身上每个月就50块钱，他都省着花，他不舍得花，就这么攒呐，啊，23,800呀，那得攒多少年呢？40年，老
来，撒开！干什么？我们这儿正煽情呢。你煽什么情？你等会儿再煽情吧你。大姐，哎呦，大姐刚才那个算数算得非常准。大姐夫得存40年的钱才能买这条项链，对不对？对，整40年。赵刚子，他说的对吗？对呀。那我问你，你今年多大？39。你39，你攒了40年的钱。虚岁40。你就说你上辈子攒的钱呗。哎，不对不对，我听明白了，那怎么的？这条钻石项链是穿越过来的？你怎么神奇的项链啊？赵刚子，哎，对，过来，别在这嬉皮笑脸的，告诉我哪儿来这么多钱呢？解释。你说。解释。差点被你蒙了。媳妇儿，咱把它摘了好吗？啊，我给你摘了啊！我跟你讲，没事儿，咱过完瘾了啊，咱给人还喽。这是这样的，这个。是顺丰买的啊，这顺丰买了呀，送给二米的，啊，来二米，拿着，你老公给你买的23800。嗯，还是我们家峰峰。等会儿啊，大米，你等着，我攒钱，40年以后我给你买一个一模一样的。好，啊，我爱你，老公。啊，造型放下。造型放下，钱顺丰，你太不够意思了。哎，给我站住！平时我都给你站住。哎，你是老东西，你往哪儿躲？你往哪儿躲？你躲哪儿去？你啊，咋的了吗？这不这个给人送礼物吗？给送急眼了。什么送急眼了？啊，就这礼物是你送给我的啊？咋的？你不喜欢？我喜欢不喜欢再说。这么艰巨的任务，我能完成吗？我怎么了？不是怎么了？不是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？还有什么任务能完不成啊？我看看咱俩给咱妈写的，我看一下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还红色，还粉红色。别拦着了。哎呀，还有啥见不得人的事儿是咋的？哎呦我的天哪，这丝袜我妈得咋穿呢？我咋跟我颜色一样样的？那我看看啊。哎呦我的天哪，我的爸爸呀，你这任务也太宏伟了吧。等会儿等会儿，我看看什么玩意儿啊。我的岳母啊，我的岳母，你这个目标也太艰巨了。我的爸爸呀，你这目标这也太前卫了吧。哎呦我的妈呀，那丢死人了，老哎呦我跟你说，你们这代人我都赶不上潮流啊。什么我看看。亲爱的，希望我们在粉红色的浪漫中再拥有一个狗宝宝。哎，好浪漫的粉红色呀。哎呀行了，别在这儿。老公，哎，这不咱俩的目标吗？是，这弄茶吧了这事儿啊。嗯，那个妈您别生气，情况是这样的，我爸他弄岔巴了，这个是我给大米送的礼物，刚才我爸一着急啊，还得给拿走了。啊，不是说你写那玩意儿，你咋没告诉我？我就说你拿着不合适，你让妈受了刺激了不是吗？刚子，哎，我觉得这粉红色的丝袜比那项链好。妈，大姐能好好说话吗？真的呀。哎，赵刚子啊，我发现过了个年。你很浪啊啊，你很浪漫啊。我大姐夫，哎，我觉得你在我的心目中的形象蹭一下子又变了。看变你大姐夫变形金刚啊。你也太浪漫了，人家没准备好。哎呀你不是你要浪漫，你不得有点惊喜吗？那我怎么浪漫呢？你别说了。行了，那个爸妈没别事了吧？啊，对，没事事了啊。那行，那我们两口子煮元宵了，好吧？煮元宵好，去，煮元宵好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老东西，你不说你送给我红围脖吗？搁哪呢？他在这儿呢。这妈，我跟您说啊，刚才我爸以为没人送我礼物呢，然后就把他送您的礼物都让给我了。对，这回事啊，都怪我，我刚才就不应该要这个礼物，让我一要都给要乱套了。哎呀，行了，下次长点心吧。没事了，还是我爸疼了老姑娘哈。爸，其实刚才我根本就没郁闷，我就是有点纠结。不是你纠结啥呀？田笨笨和王小倩都送我礼物了，还有我那些同学们，他们都送给我礼物了。你看，
送给我这么多的红围脖。哎呦，那你纠结啥呀？啊，对呀，那我就觉得吧，你说这么多的红围脖，你说我这脖子往上一戴，你说我还能抬起来了吗？这孩子，那纠结啥呀？你呀，这一个红围脖代表一个祝福，你一天换一个，你不就天天幸福了吗？对了吗？不对，我觉得要幸福的话，就要跟家人一起分享。2018，我最大的愿望就是让我们这个大家庭日子过得红红火火，一切都旺旺旺。好，好吧，这样吧，我就把我的围巾送给你们一人一条。来，好了吗？先戴上。来，老爸，戴上。二姐，来，戴上。啊？有没有我们的？必须有啊！来。大外甥，他爸，来来来，妞妞，来妞妞，谢谢小姨，来大姐夫，哎呦，还有我们的呢，必须有，谢谢。